与男友订婚后决定出国深造，继续钻研画画。男友石艳里表面支持你，却在你离开后找了个与你长得8分相似的替身陪伴走了。2年里，石艳里不仅爱上了那位名叫唐静瑶的替身，就连你最好的朋友周明觉也在处处维护她。你深知自己一旦回国，不但会让这对地下情人的感情升温，还会被挚友指责不该回来打扰。你果断退掉回国机票，开始专注筹备个人画展。你巧妙周旋于各路大师之间，不动声色地让他们甘愿指点为你宣传。短短3个月，你就摇身一变成为享誉国际的天才画家，名媛富豪们的邀约接到手软，身价也翻了几10倍。周明觉第7次看到关于你的国际新闻报道后，皱眉敲开了石艳里的办公室。他将 iPad 递给正在低头聊天的石艳里。茵茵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你不是说他快回来了吗？怎么在国外发展的风生水起？是不是发现你和唐静瑶的事了？石艳里的手指一顿，神色不自然地接过 iPad， 随手扣在桌面上。不可能，除非是你出卖我。周明觉眼睛瞬间充血，一拳挥向石艳里的脸。出卖你？我替你瞒着这种丢人现眼的事，你还说我出卖你？别忘了，我和夏茵茵也是从小到大的好朋友。石艳里被这一拳打醒，慌忙拿起另一部手机给你发信息。茵茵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好想你，好想见你。他似乎忘了你们之间存在7小时的时差。看着石艳里魂不守舍等消息的样子，周明觉有些泄气。趁茵茵还没回来，你赶紧和唐静瑶断了吧。要是被发现了，你打算怎么收场？我知道，我心里有数。石艳里淡淡回应。周明觉瞬间暴怒，你有数？要是真有数，就不会到现在还跟唐静瑶藕断丝连。要是被茵茵撞见，看你怎么收场。说完，他抄起 iPad， 怒气冲冲地离开。其实不只是石艳里，周明觉也慌得很。你们3人从小一起长大，又是同一所大学毕业，他见证了你和石艳里从友情到爱情的整个过程，还曾发誓如果石艳里对不起你，就绝不放过他。可第一个对不起你的却是周明觉自己。你出国后，他与石艳里共同创业，感情日渐深厚。当石艳里第一次带着与你8分相似的唐静瑶出现时，他选择了沉默。他一边唾弃石艳里包养美强惨的唐静瑶，一边为你不值，又可怜唐静瑶的处境。远在异国的你早就通过自己的渠道了解了一切。你整理衣衫，在采访中淡定宣布，在国外的事业即将告一段落，国内有人在等我。这感觉就像老鹰在警告小鸡，我要来抓你们了。周明觉看到新闻，第一时间转发给石艳里，随后驱车赶往唐静瑶打工的地方。唐静瑶母亲患病住院，全靠石艳里支付医疗费，他不愿欠她太多，一直在打工还债。周明觉点了杯咖啡，示意唐静瑶过来。唐静瑶见四周无人后坐到他对面。周明觉轻声道：静瑶，离开石艳里吧，夏茵茵要回来了。唐静瑶愣了一下，泪水瞬间决堤。我知道这样不对，可我真的没办法，我需要钱，我妈还在医院。周明觉心软的抽出随身方巾替她擦拭泪水。静瑶，别担心，我来帮你。你要是觉得不好意思，就当我借给你的，以后你再慢慢还给我。阿姨的治疗费我包了。周明觉诚恳地说道。唐静瑶却连连摇头，不行的，阿觉，这不一样。我知道你是好人，但我不能要你的钱。那你为什么就能要石艳里的钱？周明觉语气突然变得尖锐。唐静瑶被这话刺得一愣，咬着唇，满脸羞愤地瞪着他。周明觉叹了口气，放软语气：静瑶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但你该知道，石艳里有女朋友，他们很相爱，也已经订婚了。你现在站在他们中间算什么呢？唐静瑶脸色惨白，紧咬着下唇。我都知道，我知道这样不对，但我没办法，我不能离开石艳里。我不是说了可以帮你吗？石艳里能做的我都能做到，你也不用被他包养了，这样不好吗？周明觉提高了声调。唐静瑶低头揪着手中的围裙，沉默不语。唐静瑶，你不会喜欢上石艳里了吧？没有。唐静瑶慌忙否认，我怎么会喜欢她呢？我不会的。她声音越来越弱。周明觉眉头紧蹙，仿佛看穿了什么。阿觉，我知道你对我好，但我已经欠了石艳里很多钱了，不能再欠你的。唐静瑶急忙抓住他的手，我真的没喜欢上她，我知道自己只是替身，不会有别的心思，你相信我。看着楚楚可怜的唐静瑶，周明觉心里稍稍松动，但还是抽回了手，语气冰冷。夏茵茵要回来了，静瑶，你自己想清楚吧。说完转身离开。唐静瑶呆坐原地，她知道夏茵茵是谁，那是石艳里醉酒时会呼喊的名字，甚至在最亲密的时刻也会叫出的名字，那是她触不可及的星辰，只要出现，石艳里就会毫不犹豫地抛下自己去追逐的存在，那是石艳里的未婚妻。但下一秒，他收到石艳里的信息，说晚上要来找他。阴郁的心情瞬间一扫而空。他早早下班，买了一堆他爱吃的菜，精心准备晚餐，满心期待等来的却是一纸合同。我给你5000万，这栋公寓也给你，医院那边我会打招呼照顾你母亲，但你要答应以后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，我们的关系也到此为止，这段感情你必须烂在肚子里。唐静瑶泪眼婆娑地问为什么？因为夏茵茵要回来了。石艳里毫不犹豫地回答。唐静瑶心如刀绞，难道这2年他们之间一点真情都没有吗？难道从头到尾他真的只是个替身？见他不说话，石艳里不耐烦地要起身。唐静瑶跪地抓住他的裤脚，楚楚可怜地仰头。石艳里，你能最后满足我一个要求吗？石艳里没说话，只是冷冷地看着他。求你让我再给你过个生日，可以吗？唐静瑶声音颤抖。石艳里沉默片刻，点头应允。他的生日就在这周末，而你今天才说要回来，应该不会有问题。但谁都没想到石艳里生日那天你会出现在那里。这期间，唐静瑶欢天喜地准备着生日会，她提前包下酒店顶楼套间，还邀请了许多石艳里的好友。她在心里告诉自己，过完这个生日就和石艳里彻底切割，带着母亲回老家，让她再也找不到自己。不知怎地，她居然还在期待石艳里会后悔。宴会上宾客陆续到场，唐静瑶像个女主人般招待着大家，石艳里也微笑点头致谢。只有角落里的周明觉沉着脸，若有所思。宴会很快进入高潮，大家起哄催促着石艳里许完愿后和唐静瑶亲一个，起哄声震天响。唐静瑶在众人的催促下羞红了脸，害羞的闭上眼睛。石艳里低头凝视着闭眼的唐静瑶，她身着白色长裙，脸颊绯红，不知为何，她突然心动不已，鬼使神差的俯身亲去。就在双唇即将触碰的瞬间，包厢门被推开了，你一身白裙走进包厢。我这是来晚了，错过什么好戏了吗？包厢里所有人的目光齐刷刷投向你，原本暧昧的气氛瞬间变成社死现场，众人眼中满是看好戏的兴奋，很多人的视线在你和唐静瑶之间来回游移。同样的白色长裙，唐静瑶此刻就像个低端复刻品般站在石艳里身边，身后几个女生的窃窃私语传进她耳中。这衣服，我就说嘛，一直觉得怪怪的。唐静瑶的穿衣风格不会是一直在模仿夏家大小姐吧？你别说，还真是。
以前只觉得她长得像，现在一看，她真是用心了，连妆容和穿衣风格都一模一样。呵呵，要我说，实验里的眼光可真不怎么样。就夏大小姐这气质，可不是她这个仿冒品能比的。声音虽小，但清晰地传进了很多人耳中。当然你也听见了，你装作不明所以的样子。打量了一番实验里，又看了看和自己长相相似的唐静瑶，怎么这是不欢迎我啊？话音未落，你就被一个怀抱紧紧裹挟。透过对方的肩膀，你看到的只有满脸悲伤的唐静瑶。此时的实验里想你想得发疯，恨不得将你融进骨血。大家面面相觑，目光最后一致落在唐静瑶身上，眼中充满鄙夷和嘲讽。唐静瑶只觉得脑袋发昏，快要站不稳，后退几步被身后的周明觉扶住。周明觉的声音传来：“哎呀，你俩够了！知道实验里想你想得不得了，但要腻歪回家腻歪去，可别在这里撒狗粮。”听到周明觉的话，几个和你相熟的朋友也调侃起来：“可不是吗？我今天狗粮吃够了，可别再撒了。”实验里松开你，眼中满是重逢的激动与爱意，抓起你的手准备离开，但其中几人明显不想让修罗场就这么结束，他们将你从实验里手中抢回来。哼哼，你可别想带走茵茵，我们好不容易才见面，还想好好叙叙旧呢，这独占的机会可不能给你。你笑着回应：“好好好，不会走，今天肯定好好叙旧。”然后你走到周明觉面前，对他伸出手，看着他精神恍惚的脸，有些不满的挑眉：“怎么了，阿觉？几年不见就不认识了？不抱抱吗？”一声阿觉彻底将周明觉唤醒，他伸手将人抱在怀里，熟悉的味道传进胸膛，你也紧紧回抱着他，将头埋进周明觉怀里，像受委屈的小兽般寻求温暖。你的声音低哑可怜：“阿觉，我真的好想你啊！”周明觉身体瞬间僵硬，有些慌乱的抬起头，又在对上你欢喜的眼神后，不由得怀疑自己刚才是不是听错了。他心中微微一颤，想要问个清楚，实验里却臭着脸将你从他怀抱里拉出去。叙旧就得了，搂搂抱抱像什么样子？朋友间的嘲笑声此起彼伏。呦呦呦，这就吃醋了。要我说，实验里你这醋坛子的样子可真难看。实验里狠狠瞪了众人一眼，没有说话，只是更搂紧了你，一副占有欲满满的样子。你笑着听众人对实验里的调侃，还会有意无意的补上几句。在实验里极力反驳的话语间，你瞥了一眼快要哭出来的唐静瑶，你的声音轻柔缓慢：“哎，这位朋友是谁啊？我之前都没见过，不给我介绍一下吗？”话音落下，原本愉悦的气氛瞬间冷了下来，大家都尴尬的别开脸，不愿说话。原本看好戏的几个女生欲言又止，想要说些什么，可被身旁的人制止了，只能意味深长的看着唐静瑶。见此情景，你一副不明所以的样子看向身旁的实验里，和你的单纯信任不同，他脸上全是愧疚和不安。错开你的眼神，一副求助的样子看向周明觉。周明觉沉吟一瞬，将唐静瑶搂进怀里，两人神情都不自然。茵茵，这是我的女朋友唐静瑶。你快步走到周明觉面前，笑着给了他一拳。可以啊，阿觉，你终于有人要了。周明觉在你靠近的瞬间就松开了挽着唐静瑶的手，轻拍你的额头。瞎说什么呢？你对此毫不在意，转而笑着伸手向唐静瑶：“你好呀，唐静瑶，我是夏茵茵，是实验里的女朋友，也是阿觉从小到大的好友。以后要是阿觉这小子对你不好，你就告诉我，我帮你揍他。”唐静瑶看着你白皙细嫩的手，有些自卑的伸出自己布满双茧的手，声音轻颤：“你好，我叫唐静瑶。”你笑眯眯的握住他的手，不经意打量：“哎呀，你不用拘谨，我和阿觉是从小到大的好友，你是他女朋友，也就是我的朋友了。我在国外待了几年，性格可能太外向了些，可别吓到你。”不等唐静瑶说话，周明觉先不高兴了：“哟，你还知道你自己出国了呢？出国多久了？你还记得吗？”你双手抱胸，看着一脸不悦的周明觉：“哎，阿觉，我怎么听你话里全是对我的埋怨啊？可当初我说要去进修，你不是挺支持我的吗？”你撒娇的语调让周明觉心里一动，正准备说什么，你已经和唐静瑶热络的聊起天来。哎呀，原来你也喜欢这个牌子的连衣裙，我也喜欢的，看来我们喜好差不多。过几天他加上新品，你要是有空的话，我们一起去逛街啊。看着你单纯的模样，几个好朋友别开脸，找着借口陆陆续续离开包厢，生怕忍不住说出实话。你迷茫的看着离开的人群，他们这是怎么了？实验里本就不想看到你和唐静瑶接触，心里很不是滋味，借着你的询问将你拉回身边坐下，可能有些事情需要处理一下吧。对了，我的生日礼物呢？你侧过头一副很有理的样子，我都回来给你过生日了，这难道不算礼物吗？实验里笑着点头，算地算的。其余几人看着一脸甜蜜的你和实验里，又看了看呆坐在角落里的唐静瑶，脸色不善，不由得皱起眉给实验里使眼色。你当然看到了，借口说去洗手间就离开了包厢。包厢内，实验里一脸冷漠看着唐静瑶，你回去吧。唐静瑶本就没从这场闹剧中缓过神来，实验里的话又让她陷入新一轮的痛苦，声音满是委屈。实验里，你答应过我的。实验里的脸瞬间阴沉的可怕，声音冰冷，在我这里谁都没有夏茵茵重要。唐静瑶冷笑看着实验里，是不是一旦遇到他，任何人任何事都不会比他更重要？实验里沉默的看着唐静瑶，唐静瑶泪如雨下，她读懂了实验里的意思，她明明知道的，可还是想确定实验里对她的感情。包厢里其他人也开始劝导唐静瑶，你就先回去吧，不然一会被茵茵看到了，还不知道会出什么事，要是再被她发现就完了。唐静瑶不敢相信的看着身边的人，她真的把这些人当朋友，因为他们是实验里的朋友，所以她真心实意想跟他们交朋友，讨他们欢心。她记得每个人的生日，会在当天准备生日礼物，可为什么她一回来他们就都站在自己的对立面，让自己离开？唐静瑶心里满是屈辱与怒火，冲着实验里低声咆哮：我不走，你明明答应过我的，答应过让我陪你过完这个生日的。她咬牙坚持着自己的决定。实验里蹙眉，声音越发冰冷：我不需要你陪我过这个生日。唐静瑶不依不挠哭着质问：可过去2年都是我陪你过的生日，你明明答应过我的，我也只有这一个愿望，我就想陪你过最后的这个生日都不行吗？实验里，你明明答应过我的。唐静瑶的声音越来越大，其中一个女生彻底看不过眼，忍不住开口：唐静瑶，你差不多点得了，别整得这么难看，这正主都回来了，谁还稀罕你一个替身啊？另一个女生也适时开口：就是，你也不看看你自己，你和正主有的比吗？你就别在这里自讨没趣了好吧？你也不照镜子，真以为模仿正主就可以丑小鸭变白天鹅了？真是做梦！实验里都让你走了，你还赖在这里，你吃相未免也太难看了。周围的奚落声此起彼伏，
可唐静瑶还是一脸委屈看着石艳里，她在赌石艳里的心软，赌石艳里对她的爱。可石艳里什么都没说，她站得笔直，一言不发地看着唐静瑶，眼中的冷漠让唐静瑶的心碎了一地。周明觉看着越发不能控制的场面，开口制止：“够了，别说了。”随后他看向唐静瑶：“静瑶，我送你回去吧。”唐静瑶一把拍开周明觉的手，颤抖着走到石艳里身边，抓着她的手，眼泪大滴大滴落下。艳里，我不想走，求你，我真的不想走。姗姗来迟的白思丽打断了唐静瑶的哭诉，她和你还有石艳里和周明觉都是大学同学，毕业后也进了石艳里和周明觉的公司一起创业。她知道唐静瑶的存在，可一直都没跟你提起。她觉得身为你从小到大最好的朋友周明觉都选择隐瞒，她也不知道该怎么跟你提起。白思丽拧了拧眉，眼中满是鄙夷。唐静瑶，你差不多就得了，你赶紧让周明觉送你回去吧。你看看你今天这身打扮，谁不知道你都是照着夏茵茵抄的？一会要是被夏茵茵反过味来，知道你是她的替身后，不等白思丽的话说完，你及时推开门打断了她的话，你的声音带着疑惑：思丽，你说的替身是什么意思？